Hitachi Chong 是谁？问你 Hitachi Chong 的是谁？ Hitachi 有姓钟吗？钟。Hitachi 有姓张钟。张。王张。钟。VIP。我明白。诺斯丁小份。哎呀，你觉得你长头发可以吗？哥，一哥，鞋子店有卖鞋子。灯，它这红灯是因为什么？这红灯。